早早，好，我们讲雅思大作文看不出比较。如果你看不出题目里面的比较的话，如果你是七分水平，很有可能你就考到六分了。好，我们今天来去欣赏一下三篇范文，就具体讲解一下我们之前学过的三篇范文，估计你们都会忘了。今天是 Daily Lesson 第290节课，今天是2018年的8月22号，已经290节课，哎，还有10节课就300节课了，你们很兴奋吗？我告诉你们 Key Sales 会有一个特别大的变动，很多事情从现在开始都会变得很快，希望你们可以跟上我的脚步啊。好，下面的题目观点，你能看得出哪些是不是跑题了吗？你能告诉我为什么这个论证一般情况下一个 typical student 的全部都会这样写的？如果人家问你说这些都是今年考过的重点题目啊，预测题高频的啊，说啊，国际旅游是不是有更多，有些人说国际旅游给我们造成了更多的 tension 而不是理解，你同意还是反对？你们的观点就是，哎，老师这题我会啊，包第一我就写国际旅游制造了很多 tension， 包第二我就写国际旅游也制造了很多 understanding， 所以我认为旅游既增加了 tension 又增加了 understanding。 我要是考官，你写成天花乱坠了，我就给你个六分，如果你写的在 有点什么错误，就 给你个5.5分。所以有的时候你们的文章最后拿下来考一个6.5，我都觉得很吃惊，我说什么，我说你们考一个6.5，就在我这里就是个六分，因为你的论证不够严密。也就是说你在论证的时候，首先你再去回答问题的时候有一点点偏题了。好，等一下我们来看，你知道为什么偏题吗？思考一下这个问题啊。好，下面一个啊，这是昨天刚讲完的题，对吧？ Career development 的题啊，有些人说我们应该花更多的时间在我有些人觉得花时间在事业发展上面更重要，有些人觉得花时间在家庭和朋友上更重要。好，讨论两个观点，说一下你自己的观点。你们呢都是这样说的啊，我觉得事业很重要。另外一边说我觉得家人也很重要，所以我认为两个都重要。所以你们这个道级跆拳道的那个道级，就是你们那个带还处在红色的位置，我们要上升到黑色啊。好，跆拳道有红色吗？有吧，蓝色，是不是蓝色上面就黑色了？不说别的啊。所以你这种情况就是属于你回答的问题，但是回答的不切题。不知道为什么今天这节课就要认真学了。我们会学习什么样的题目是比较类，然后呢我们要看说为什么比较类的题目应该去怎么写。好，第三个我们来去讨论一下啊，高频比较类的题目预测题，眼睛放金光了，一听到预测题就特别开心，对吧？首先我们来看什么样的题目是比较类。好，一般情况下就是我刚才给你那几个例子，一个是什么什么比什么什么更重要嘛，一个是什么什么对于我们的影响更大嘛，或者是说这第三个是你们经常忘的，什么什么是不是未来不重要了，或者说未来将消失。你觉得 printed books 未来是不是将消失？你觉得 printed newspapers 未来是不是将消失？然后呢，大部分的 both views 的题目如果你都用比较写的话，或者说你只用了一个比较结构的话，你会更切题一点。我并不是说所有的 both view 都用比较，但是如果你都用了，这不是更好处理一下吗？懂了吗？就是比较好理解嘛，对吧？好，我们有四种类型的题，对吧？但是我只是跟你说大部分是这样，写作里面没有任何东西是绝对的，好吗？我只能说你弄明白这节课之后的话，会给你的分数再往上高个0.5分吧，就是在你现在到级的基本上，比如说你现在是这个级别的，你真正去打比赛的时候，你就会跟你一个同样级别的人去打的话，你可能很容易就会战胜他了，因为你就会更好去用你现在手里边这几把牌去把它去打好了，懂吗？为什么我现在比喻越来越不好了，实在不好意思。好，我们先来看一下为什么刚才这两个题是跑题啊。这个题目的重点放在 more 上边了。好，有些人实际上这个题是说呢， tension 是比 understanding 多的，但是你们再去论证的时候，论证的是有没有 tension， 有没有 understanding。 我再重复一遍啊，听好啊，题目问的是 A 比 B 多，你回答的是有 A 也有 B， 所以 AB 都有，懂了吗？好，然后我们再看下面一个，同样的道理吧，下面一个题也是说的是 A 比 B 重要， A 大于 B， 你们论证的是 AB 是否存在，或者说 AB 是否都重要。如果你说 equally important， 那就对了，对不对？如果你说他们是怎么样，to the same extent，
也就对了吧。我会说旅游又影响了 tension 又影响了 understanding， 但是同样的程度的也是对的，但是不是特别好写，因为这两个本来就是互相排斥的。如果旅游给我们造成了更多的 tension 的话，不可能造成了更多的 understanding， 对不对？因为 tension 和 understanding 不可能同时一个，就是你能明白我说的意思吗？不可能两个论，这两个论证你不可能说好 tension 比 understanding 大，同时 understanding 比 tension 大，这两个论证是不可能同时存在的。所以第一个题目最好就是我同意一边，我觉得 tension 是大于 understanding， 或者是 understanding 大于 tension 的，这样会比较好写。然后下面这个重点呢，什么什么更重要，这个昨天写了一个范文了，对吧？我自己的观点是说呢，这个东西跟时间妈的屁的关系都没有，也就是说这个东西最后的质量，你事业发展好不好和家人的关系好不好跟时间没有任何关系。所以这种时候呢，我自己的观点就是这样了，取决于个人的需求。哎，这个这样，如果你这样写一个结尾的话也挺好的，但是稍微有一点复杂。好，我们现在知道什么类型，我们现在解决下面一个问题，比较类的题目应该怎么写。好，我们现在带着这个问题先来看一个范文，好吧，然后你来去想比较类的题应该怎么写。好，就是 tension 的这个题，我告诉你们我讲的范文，你们要是能一个字不差的都给我背下来，都早考过了。有多少个学生每次拿成绩的时候，周五拿成绩跟我说，老师我都看免费课就过了。我说你怎么过的，人家说我都把范文都背了嘛，认真学范文了，懂了吗？你要是这么认真早就过了，这题估计又忘了。 International Tourism 是在全世界越来越火了。然后但是呢，有些人说呢， International Tourism 给我们造成了 tension 比 understanding 大，你同意还是反对？我是完全反对的， I completely disagree with this statement。 但是你会看，我写完完全反对之后，好，你们记得我们之前聊过这件事吧，我们付费课也聊过，免费课也聊过。我说同学们，我们写完全反对的时候怎么写啊？如果你完全反对一件事情的话，我们是不是写让步反驳啊？记不记得啊？我们有没有说过背过那个句子结构，上来就是 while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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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然后怎么怎么样。我们完全反对说这个 solution 不是最好的时候，是不是用了这个结构？所以这个题我就用了这个结构。首先我们来看结构上，我先说一个让步。好，虽然这个东西是合理的，确实是影响了我们的生活了，但是呢这个影响非常非常小，也就是说我现在在说对于我们旅游的影响是很小的。当我说这个 impacts 很小的时候，是不是在下面一段我在说有更多 understanding 就会更有说服力了？所以这就是一种表示比较的方法，我用了一个让步反驳。虽然是合理的，但是对吧，这种影响是很小的。你们记住在写让步反驳的时候，影响很小是不是经常会用到啊？我们付费课程里面很多题目吧都会用到影响很小这个点，对吗？然后后面写一个让步，确实是这样，我继续再去解释这个让步了，对吧？旅游可能会导致各种各样的问题，很多人不会去 follow 当地的一些 routine 啊，一些 customs 之类的，但是呢这些 behaviors 呢，在就是导致了我们和本地人之间，游客和本地人之间的一些冲突。但是呢这次我们现在已经有很多 measures 已经被 taken 了，去降低了这种事情。后面举一个例子来去显得你这个段落更有说服力。后面是说很多国家都开始有非常 strict regulations， 对吧？这样就可以避免这种 misunderstanding，就是在你来国家之前去教育一下你，或者没有下飞机之前跟你说一下。比如说我们过海关的时候都会跟你说，泰国是一个佛教国家，请你不要没事干的时候去买佛头。你们知道有人买佛头吗？知道吧？啊，不要买佛头啊，你们来我们国家可以，来我们国家可以，来我们家可以，不要买那个，不是很好啊。然后后面你再说你自己的观点的时候就会更有说服力了，看到吗？所以这个是什么呀？ tip number one， 第一个表示比较的方法就是我用一个让步反驳。好，实际上我去把我的那个反面给反驳了，能明白我说的意思吧？我来说一下反面是不对的，来去加深正面是对的，懂了吗？好，这是第一个。但是你要记住这种类型的题，你记得啊，去学范文的时候怎么学呢？你就记得啊，这个审题很重要。你在学这种类型的题的时候，你会看他说啊，什么东西，对吧？有更多的 tension 而不是更多的 understanding。 首先你看题目的特点就是 tension 和 understanding 是相反的。比如说
下次再给你考一个题，说类似类型的题目，说什么什么什么东西，我说什么什么东西可以 develop social skills， develop 更多的 social skills， 而不是 academic 什么 knowledge， 好，或者是说说如果我们把一个人放在 prison 里面的话，我可以更好的限制他的行为，但是呢不能够什么让他出来之后找到好工作，能明白，就是类似于这样相似的题目，下次你可以马上的识别出来，所以你把这个题记下来很重要很重要。我反而会觉得这个题还有中间这个段落，就是 你给背下来吧，就是你把重点的那个句子结构给背下来。好，这第一种啊，让步反驳。我们看第二种，第二种是我上次讲的那个吧，我说这两个谁谁谁更重要的时候，你可以在某一段去提出，比如我说我前面一段就是正常写的，我就是正常写，我觉得事业发展多花时间在事业上很重要，因为可以给我们足够的 necessities， 对吧，可以买东西，可以让我们生活变得高质量，但是呢同时有些人认为更多的时间应该花在和家人和朋友上面，这个时候你怎么说？看我红色这一部分，我在某一个 body 段里面做了一个就是比较，我说的是说这个可以让我们变得更开心，所以呢我们更开心的时候工作效率就会更高，但是如果我们太多的时间放在事业上面的话，可能就会觉得不开心了，对吧，所以这是一个比较吧。你也可以用 where as， 用这个对比，所以这个就是另外一种方法，在某一个段落里边用一个对比，用 but where as in contrast 都可以，对不对。好，我们付费课程里面那个媒体的那一节课，我们不是讲了很多什么 printing books 之类的吗，你们好好看，但是实际上我给你们更新了，等一会儿会说啊。好，下面一个题是一月六号的时候考的，就是年初的时候考这么一个题啊，年初的时候考这么一个题，我说这个题很有可能再考，好像是什么加拿大的时候又考了一次了，不管你是哪一个地区的同学，今年考过的题，我微信号公众号的文章好好听啊。好， Some people think that it's more important for more beneficial 吧。好，也就是说当我们去参加 sports team， 当我们去参加 sports activities 的时候，对于我们来说有更多的好处，而有些人说呢我们一个人玩的时候有更多的好处，这个你就可以取中间，你可以说看你的性格吧，对吗，或者说看你是什么需求。那我们再说，你会看到我在说一个人玩有很多有更多的 benefits 的时候，我写是 compare to， 把这个 compare to 画下来吧。好，我写是 compare to， 你会看到我每篇文章用的结构都不一样吧，而且你会看我下面这个 whereas， 你看我在一个段落里边既用了 compare to 也用了 whereas， 去每一次论证，也就是说这是两个不一样的原因，我在论证两个不一样的原因的时候都用了一个比较的结构，第一个我用的是 compare to a sports, team sports 的话，可能 individual sports 可能会更 convenient 一点，第二个我写的是 what is more，While we are playing, playing sports alone 的话，我们没有什么 distraction. Whereas if we play with others, 对吧？可能就是 different personalities, habits 可能就会导致 misunderstanding 了，懂了吗？好，我们再来看啊。然后下面这个段，我好像没有用太多的比较。我觉得一个哦也用了，哎不对，下面这个段我没有用太多的比较。但是我自己觉得是，就是我会看考官满分的文章，你们看到那个满分文章我也跟你们一起看的啊，我一个文章我都会学 N 好几十遍啊，你们知道吗，就跟很多我那个跳舞老师说这一个动作他会练好几千次啊，就是我都会看好几十遍，就是但是我每一次我都会带着不一样的 lens 去看，所以我就会看出来不一样的东西，很多满分的文章都是，你们记得 job satisfaction 那个题吗，它就是在一个段里面用了比较，其他另外一个段没用。好，我们再看另外一个题啊，另外一个题是7月29号考一个特别难的题，你们都说不会，对吗？这个题是说，你觉得是好的老师让你在学习上更容易成功，还是学生的那个 attitude 更重要？那这肯定是我觉得 equally important 吧，就是两个都是很重要，所以我这边写的就是说 play an equal， 我这边写什么都是有一个 important role 的。好，所以我们来 看一下啊，当我去再说好的，我们来说好的老师很重要的时候，我就直接说老师可以给我们 feedback 什么的，因为我这边我就没有写一个比较，但是我在第二个段落看我说学生的 attitudes 也很重要的时候，我用了比较了，你们看不出来没看出来一种 pattern， 当我认为两个都好的时候，我一般在第二段用比较比较多，
我再重复一遍，当尤其是 both view 的题啊，我认为两个都好的时候，我在第二段写比较的时候会比较多，因为题目是这样问的，说有些人觉得 A 好，有些人觉得 B 好，那我觉得我去回答逻辑就是，对， A 是很好的，但是同时 B 也很好，为什么 B 也很好，对吧？因为可能我们只做 A 是不够的，懂了吗？好，所以我们来看下面这个段落啊，我就提醒你一下这个小 tip。 好，我们来看下面这个段落，我来说我们的 attitudes， 也学生的 attitudes， 学生的态度也是很重要的哈。也就是说，为什么说一旦学生离开了学校之后的话，我们是不是有很多很多 temptation 的啊？这个时候你需要你自己的 self control 了，所以就完全依赖于你自己。然后我这边好像是有一个比较在这边，我写的是这我比较是这样写的，我就会说，如果你的好的academic performance 没有办法 achieve， 如果我们仅仅依赖于老师的 instruction 的话，你可以把这句话给画下来。也就是说，我们只依赖于老师给你的 instruction 的话，你没有办法 achieve 一个特别好的一个 result。 为什么呢？后面来说一下为什么自己的 attitude 的必要性。也就是说，当没有老师，很多情况下我们是没有 老师管着你的，在社会上面的时候就是没有老师管你的，那这个时候就需要你的 self control。 然后后面的时候用了一个 second conditional， 一个虚拟的情况，如果老师的 contribution 足够的话，那怎么可能，就是怎么可能还会有一种情况出现，就是同一个班里面有的同学成绩高，有的同学成绩低呢？那不 还是可能是 attitudes 的影响吗？光老师是不够的。所以这个题认真学啊，我这范文你们都不好，都我感觉你们，我现在随便点一个学生出来让你们去背这范文，没几个可以给我背出来的话，你们不用都背吧，你们就拿手机对吧，一摁不就是可以去保存吗？这个卡片我做卡片就给你们在手机上保存的，保存完之后每天多看几遍不就得了。然后有的课你觉得比较好的，你可以下载那个 podcast 嘛，我们不是有 podcast 嘛，你可以听嘛，然后我们会把那个 podcast 的链接给你放在上面，你可以去周日的时候我们录一节课吧，就是怎么样去下载课程，就是你可以无限次数的听嘛，你可以保存的，然后这样平时尿尿的时候，拉屎的时候，上洗手间的时候可以听复习啊。好，就是你们叫什么，中文叫什么，播客的那个东西。好，我们来看啊。好，下面我们来讲一下高频比较类的题目的预测题，都是特别特别典型的题，不管你是哪一年的考生，这些题目你都是必须要会的。第一个就是本国历史和外国历史哪一个更重要，第二个就是纸张的书纸张的报纸未来会不会消失，新媒体能不能替代旅游，学习一门课还是很多课，然后下面是学习学术知识还是实践技能哪个会更好一点，然后还有一个是团体运动和个人运动，这个就是我们已经说了这个啊，就是小朋友上辅导班和 free play 好哪一个更好，上男女混合学校还是一个性别的学校，然后呢工作满意度和稳定度哪个更重要，其实好多都是我们免费课程里面都讲过的对吧。好，我们所有这次题目的答案呢，我们付费课程的同学我单独给你做了一节课叫做审题课，很多同学都在期待这节课对吧。好，然后呢我和 VIP 的学生已经分享了这个 code， 就是那个免费码，他们可以去免费听，所以早报名也是有好处，但是晚报名不会有影响，晚报名你就会看我这些课全部都更新完了懂吗。然后说 VIP 的学生我们会更新很多，不是跟你们说 foundation 的 course 吗，什么语法课什么的，这些课对你们都是免费的所以你们不用担心啊。然后呢其他课的同学的话，你就等待我们八月底把这些课，因为我是一天可能就更新十分钟，根据你们的反馈我去更新的，等我八月底把这些课大概其实都更新的差不多的时候，你们再报名就可以了。好，那我们今天这节课就讲到这边，稍微有点长，但是这节课真的很重要啊。没有什么小测验，问一个小测验的题吧。假如说题目考你这个来说，你觉得学习考这个吧，说纸张的书未来要不要消失，你觉得这个题你会怎么去答？有些人说纸张的书未来没有必要了，有些人因为我们现在都可以用电子的去储存。好，但是有些人说的话纸张的书还很重要，你怎么去回答这个题？好，这是我们今天的小测验，你们留言给我，留言给我我就会回复啊，微信公众号留言啊。
好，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是雅思Lynn，注册一个七天的免费，关注一下微信公众号回复免费课程简体字，你就可以注册一个七天的免费课程，学习我是怎么样16天考到写作7分，14天考到口语8分的。我口语老师啊，对，有老师的，我也不是自学成才的啊。然后下面是我上次最后一次成绩考试9978，所以很奇怪，我的口语分比我的写作分要高，但 口语还特别稳定，每次考都是8或者是8.5分。网络课程任何时间地点都可以收看的啊，适合是在各地的学生，但我们主要学生是澳洲新西兰加拿大的同学，还有英国的同学。英国考的是干什么我都不知道啊。然后呢，我们的第一节课就50组万能 ABC 词组，你们刚才看的那些范文都是通过一些标准的一些不是标准的词组，一些灵活运用的一些词组去写出来的。那我们第一节课就是学这个，好吧，所以你们注册这个课啊。你们看到 YouTube 上面课程只是小的一点点的课，但是还是要去学一下系统的方法。付费课程，如果你很着急的话就报付费课，可以帮助你大概2个月的时间考到写作7分，但是最近大部分都是1个多月 考到的。好，所有类型的包括是全套的方法你可以去学习啊。我们按顺序说，先学习所有类型的题目，万能的结构模板，这是第一个。然后你需要知道万能的句子模板，学完句子模板之后的话我们就会学词组了。你要知道怎么样去表达，对吗？准确的表达，然后呢不跑题。我们有100多个预测题目，你看我每次都可以命中考题。那天又有学生在公众号说老师考试之前我看了一眼又中了，我也不知道怎么中啊。然后呢我们会根据我们前面讲的那些什么语法的模板会给你去编写这些答案，然后每一个题都会给你讲怎么样去审题啊，怎么样去想这些词组啊，还有最主要就是有一些高分的句子结构在这边，就是说通过范文去学习语法，学习词汇的准确表达。然后 VIP 课程是有就是作文批改，20篇作文批改是我们外教给改的，改的时候都会把你首先是给你解释你的逻辑错误，然后呢去给你解释一些可能是说你有些逻辑点的时候去有一些 missing points 在这边，或者是说呢我们会给你去，如果你有表达错误也会给你指出来。然后呢会有4个项目的分数，然后呢我们有 G 类的 task 1和 A 类的 task 1，也就是说这是一个全套的课程。然后6月班级的成绩，看最新的成绩，我们每周都有好消息啊。6月班级的成绩是有一个学生是大概快看多久的时间，1个月的时间吧，1个月的时间写作从6分考到7分，最后4个7分，在澳大利亚的。不要找借口，在哪都一样啊。这同学也是在澳洲还是加拿大的我忘了，5月班的学生，1个月的时间考了7分，加拿大的。然后这个是澳洲的同学，也是1个月时间考到了7分，加拿大同学3周6分考了7.5分， G 类的考生，加拿大的啊，加拿大很容易考过。然后这是4月份的同学，中国大陆的，这是2个月的时间考写作7.5。然后这个是澳洲的同学，每一次写作都是7分以上。他说他考了12次，这次是过了第12次了。然后他说自从报了我的课之后，写作基本没有下过7分。最后他就会刷，一直在刷他的口语，因为口语要上8分嘛。最后是我们这边的口语老师带他考过，口语8.5分，写作是7.5分过的。然后英国伦敦的这个同学是4月10号回到伦敦，考前16天开始进入复习状态，然后最后是16天写作考7，口语考了一个7.5分。然后呢，如果你对付费课程感兴趣的话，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雅思Lynn，然后在微信公众号下面的时候，你去留言，就是微信公众号下面都可以留言的，你们知道吗？点一下那个 button， 然后你就回复付费课程的简体字，就可以看一下课程介绍。我们现在课程是每个月开放报名一次，我会尽快在微信公众号上面把我们下一轮课程报名的时间，然后报名的预定的链接会给你们，然后这样争取让你们所有人都有名额，知道吧？好，我们这次课就讲到这边啊。然后来说一下这次课特别重要，不管你是免费课还是付费课的同学都很重要，然后平时多复习一下这节课。